那午安，是的，回顾到中国的驻韩大使邢海明，他上个礼拜是和南韩在野党的领袖李在明会面的时候呢，当时呢他是表态，在美国全力打压中国的情况下，有人试图美国会赢，中国将会败北，那么这将完全呢是一个错误的判断，是一个没有彻底掌握历史的潮流，并且呢他还强调，现在呢如果赌中国会输的人之后是一定会后悔，那么这番言论当然是立刻引来尹锡悦政府他们的不满，因为呢，其实众所皆知，在尹锡悦政府他上任之后，南韩呢其实就是积极的推动要深化韩美之间的同盟关系，因此呢，邢海鹏他这一番赌中国会输的、会后悔的这个言论呢，他也是遭到了韩国政府是强烈的反弹，痛批呢邢海明他的外交是不当的言行，而且呢，总统尹锡悦13号他甚至是直接的批评，他说邢海明日前的涉韩言论是言辞。不当，南韩的外交部早在9号呢，在这之前，他也是召见了邢海明，谴责他是违背了外交上的惯例，而且呢说他是缺乏常识的言行，是一个挑衅的行为。另外呢，反中派的执政党他们炮火更是猛烈，党内呢是不断出现要求要将邢海明他列为不受欢迎人物的一个声浪。那么现在看来，面对以战狼外交闻名的中国，尹锡悦政府呢这一次似乎是不会轻易的示弱，尤其是顾及到韩国民众他们的声音，因为根据韩国媒体东亚日报引述高层的说法，官员就直接点出，随着韩国年轻人呢，他们这个世代反中的情绪其实是激增的，前任政府对于中国他们采取的低姿态的外交，反而让年轻人呢他们仇中的情绪更甚，主张呢必须要采取一个光明正大的外交政策，才会消除国内他们的一个反中的情绪。不过呢，其实在另一方面，在这个事件爆发之后，前韩国总统金大中他的多名外交部长反倒是呢是指责尹锡悦他是错估了情势，是以美中冲突将近的一个观点来发展外交，这个行为就忽略了美中可能会迎来一个破冰的机会。但是呢，其实再回到这个整体事件，就从韩国政府目前表达的立场来看，还是呢是将责任归咎到邢海明他个人，同时呢也表达，如果中方是坚持不予回应，那么中韩的关系很有可能就会更加的恶化。那么再看到呢，大陆方面他们的回应又是如何？大陆外交部是在南韩外交部9号的时候呢，是召见了邢海明之后，随即隔一天就约见了韩国的驻华大使郑在浩，他就韩方的不当言论呢，是表达一个关切还有不满。而对于连日来的争议，大陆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他则是在12号的时候，他也对此回应，他说呢，中方已经在北京还有首尔向韩方来表达一个关切。那么在昨天的时候呢，汪文斌其实也针对这个事件再一次的回应，不过呢这一次他的态度略为强硬，他直接的点出韩国的媒体报道是不符合事实，一起来听。我注意到韩方的相关表态，也注意到韩国部分媒体针对邢海明大使个人进行与事实不符甚至人身攻击式的报道，对此感到遗憾。我愿再次强调，邢海明大使同韩国各界人士广泛接触交流是其职责所在，目的是增进理解，促进合作，维护和推动中韩关系发展，不应成为炒作的话题。推动中韩关系健康稳定发展符合双方共同利益，希望韩方同中方相向而行，共同为此做出积极努力。其实尹锡悦政府在上任之后，除了推动美韩的关系，他也是积极的修复和日本双边的关系，加强军事合作，其实呢就是要因应北韩还有中国的威胁。但是呢，日本的自卫队今天早上却发生了枪击案。根据路透报道，日本的陆上自卫队在中部的岐阜市日野基本射击场，就有一名男性的自卫官，他在新兵实弹训练的时候呢，他是突然的用步枪向人开枪，导致数名的自卫队员他们可能死亡，目前已知有3人受伤，目前这个自卫官他已经被捕。那么尽管呢并没有传出平民死伤的一个消息，但是由于日本他们的枪支管制是非常的严格，所以呢有枪支暴力的问题在日本其实是非常罕见的。
那么接着再看到美国方面，美国前总统川普他是被控非法持有国安文件、妨碍司法等37项的罪名。那么今天他在迈阿密的联邦法院是首度的出庭应讯。川普他对所有的罪名呢，37项罪名他是一概的不认罪。而他在法院呢，其实不到一个小时他就已经结束了这个庭讯，大约是45分钟的审讯，他就无条件的离开。那么他的车队在离开法院的时候呢，川普他也在车内向民众还有媒体来竖起大拇指，感觉呢心情是非常的不错。来看现场情况。I think it's going great. I think it's a rigged deal here. We have a rigged country. We have a country that's corrupt. We have a country that's got no borders. We have a country that's got nothing but problems.川普的车队在听证会结束之后呢，是一路驶向了迈阿密一家古巴餐厅。那么由于他明天呢，美东时间14号就会迎来他77岁的生日，那么现场的支持者还特别的替他高歌来唱生日快乐歌，并且呢，川普他在回到纽泽西之后，在自家的高球俱乐部是发表了一个正式的演说。那么他的炮火是直接对准了美国现任总统拜登，他痛批这是拜登对他做出的政治迫害，一起来看。川普的出庭有如世纪大审判，媒体全程跟着他的车队实况转播。在警方大规模的戒备之下，川普抵达迈阿密的法院。在47分钟的过堂中，川普双臂交叉，皱着眉头不发一语。法官依程序读出川普被控的非法持有国安文件等70项所有的罪名，川普开口一概否认。大批的川粉到迈阿密联邦法院外抗议。More people are looking and saying I'm voting for him。也有不少反川普的民众到场。Should have been locked up a long time ago。这位穿着球衣的示威者冲到车队前被捕。而川普本人是不改本性，利用这起司法事件进行造势。离开法院之后，造访了当地一家知名的古巴餐厅。由于他14号将满77岁，因此现场还为他高唱生日快乐歌。回到纽泽西的自家高球俱乐部，川普正式发表演说，炮火对准拜登。Today we witness the most evil and heinous abuse of power in the history of our country. A corruptSitting president had his top political opponent arrested on fake and fabricated charges. 这次的密件门是川普到目前为止面临最严重的事件。多数共和党人士认为还是打不死川普，但是也有专家表示，这一次真的有可能将他定谳。专家推估审判有可能一年之后才会开始，而等到真正有结果，恐怕已经过了2024的总统大选。记者综合报道。